维修空调内漏如何进行分段打压？今天就修一台格力的3匹空调，内漏漏的特别慢，所以要分段打压找漏点。如果漏得快就比较好找了，一下就找着了。但是这个漏得慢，不知道是内机漏还是外机漏。现在咱们给外机进行打压，用到的还是我的打压神器——冰箱压缩机泵。改装的打压泵，拧在高压上。有条件的也可以用氮气打压，不过那样不方便，需要租一个大的氮气瓶。现在已经打到13个大气压了，这个泵最高能打到30个压，所以打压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看一下这个地方，首先把里边的制冷剂全部放掉，然后把角阀细管的角阀关闭。关闭以后，这个地方就锁死了。然后把粗管的角阀打开，打开以后，让气体可以通过角阀进到外机中。然后这个地方必须要用堵头堵死，用个帽占个喇叭口拧紧了，然后把后屁股焊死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对外机进行打压。内机打压的方式与外机一样，因为内机没有角阀，所以需要做这么2个接头，把细管或者是粗管拧紧，然后在一个头上焊一个单向阀进行打压就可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由于空调漏的比较慢，所以我们一般打到20个压进行检测。打到20个压以后，放24小时。到时候看看压力表有没有掉下来，如果压力表下降，就说明有内漏的地方，那样再具体检测是内机还是外机漏，检测范围就会缩小。这和冰箱分段打压一个道理，高低压分开打，这个也是内外机分开打。维修空调找漏也是维修中最麻烦的问题了，可以说比换压缩机都麻烦。如果漏点找着了，就比较好修了。格力空调年头长了，室外机片漏的特别多。以前也和大家分享过格力空调室外机片漏的，那一台比较幸运，漏的很厉害，能听到声音了，所以一下就找到漏点了。看过我视频的朋友应该知道，上次修的格力空调是这个地方漏了，里边的管子漏了，然后把铝片给掰开，管子漏出来焊死了。因为那个能听见声音，所以比较好修。这一台漏的特别慢，加上氟以后啊，大约1个月才漏完，所以修起来就比较麻烦了。分段打压也不一定能找到漏点，如果实在找不着啊，还有最后一招，就是把室外机放到水里边，整个放进去，那样的话就比较好找了。如果有漏的地方很明显能看到鼓泡，那种是最后的解决方案。不过那种比较麻烦，首先你要找一个很大的水池子，而且把空调完全放进去，要把电路啊全部拆掉才能放进去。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已经打到21个压多一点点了。咱们把压缩机泵电源拔了，这个压缩机打压特别快，600A 的，不大一会儿就打到20多个压了。压力打完以后，把阀门关闭，现在21个半压。关闭以后，最好是用肥皂沫验一下上面的接头有没有漏气的地方，如果接头都不漏，然后就等着压力看看下不下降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视频的朋友请给一个1键3连支持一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